猫是很难搞的，猫居然可以跟这个应该是个金刚孔雀哦，金刚的那个鸟，鹦鹉，金刚鹦鹉，它处得很愉快。像这个看起来就是一只小猫，这也是一个小的鹿吧，很年轻的鹿，就他们都处得蛮愉快的。其实狗猫呢都是很闷骚的，它们很需要伴。所以它没有别的伴的话，它跟这些鸟啊、跟这些相处久了，就会变成好朋友。它们常常很闷骚。那猫呢，它又是那种，它要的不多，啊，你给它太多，它会觉得很烦，所以很难捏拿。下一张，这也是那本书上的，这大都是这一只应该是幼年，这也是这个都应该是小老虎。小的时候，他们都接触度非常高。OK， 下一张。好，哇，山羊骑在它上面，这都是那本书的。再下一张。好，这里谈到灵的部分哈。这张照片当初他拍了那个这个刘大给他拍的，拍完之后啊，他就这边有猫咪。所以他就拿去照相馆，那时候还很多这种，那时候还没有那些什么电脑，就跟他说啊，你把我照片洗坏。结果呢，这是一个在屏东他们在请一个老外来示范怎么样理狗安乐，在路上随便找一只拉力狗，结果他在拍狗准备要打针要给它安乐的时候，他就去，我教他了，我说你要跟他讲啊。假如说从头顶出来，然后你要进入强光，头也不要回。现在狗就静静看着它，所以它就像这个是应该是那个药已经打到心脏，直接打到心脏去，所以狗就走了，它就按。那时候它没有看到这个光，没有看这个红色，它就拍起来就去洗，它就觉得它洗坏了，就去找那个照相馆，照相馆说这个底片上就有。我并没有给你洗坏，不信的话，你拿到对面去，对面那一家是我的死对头，他就讲我坏话，就到对面去跟他讲，他说没错，没有洗坏，这原来就有。我的解读哈，就是因为他听了我们的，他们你告诉他干嘛，他完全接受。你叫他头顶出来，他一定说好；你叫他说要去跟菩萨去找上帝、找天使，他一定说好。所以你只要从头顶，他就是头顶出来。头顶出来之后呢？以佛教的角度他们做莲花是用转的，所以它这样子绕圈子上去。下一张，就是在拍的时候，这下面那张可以去看它已经上去了，所以它应该是这样绕圈子上去。所以你看，一只拉力狗，它根本没有什么皈依，也没有受洗。他完全 follow 你给他的任何东西，所以你一定要非常有信心，而且要很坚定。其实你家的狗如果很老了要走了干嘛？你要非常非常坚定告诉他，千万为什么不要哭？是因为那段时间非常重要。为什么我们佛教说什么人死掉啊8个小时不哭啊，要你给他助念？就是因为你给他的这些诱导非常非常重要。我所知道的，当这些人也一样走了之后这个动物走了之后，它大概相当于它那个，因为已经没有什么那些听觉还有8个小时，那他们其实这个灵我所了解的灵是大概他们都是维持在差不多5岁左右，所以很好玩，哪里好玩就去了就去了，所以修行理论上就是要希望我们有一天走了之后，我们的层次年龄更高一点，就像释迦牟尼佛这些什么上帝，他们都是博士，我们希望能够修到这个程度。所以你告诉他就走，然后我所知道这个狗猫，它们的灵离开它的身体非常快，人有时候8个小时不会离开，甚至有时候3天5天。这个狗猫1个小时就离开了，然后它们有时候就离开之后回到你这边来找你什么，这个常常都会听到。还有些照片，它狗睡过的地方那个毯子就有狗的脚印，头七什么的，头七那个是应该是有。都会回来，所以你相信他还是会来告诉你他现在 OK 这样子。下一张，好，看这个动物世界。
趣。大象看起来很大，其实它很有思想的。下一张，好，因为他们的寿命都不长，所以其实你给他的祝福会有很大的帮助。这是一个故事你就听听就好。有一年那个中秋节呢，有一个小姐就送了一盒月饼来，然后那个小姐我已经没有印象。结果呢，她就说她去年就那个前一年，她有一只狗白博美19岁，结果就是好几天不吃饭，所以她就来找我。那我一看那个狗，我的直觉动就出来你要去见菩萨，冲口而出啊！其实我根本没有看到，我只是觉得应该是。结果就摸摸他的头，跟他讲要将头顶出来。就后来呢，头七的时候，有一个就是观世音大师牵着一个小女孩，因为她是母狗，就到梦里头来，就跟他讲，他说，他叫姐姐，他说姐，他说我现在呢很好，可是呢很苦恼。你为什么苦恼？他说，在火葬场那边的师姐呢，用台语念经可是呢，你教我用国语，所以我就怕念错。现在菩萨在旁边跟他说，没关系你念看，所以他用国语念了一遍。这个菩萨说很好啊。他说，现在这个菩萨要带到身边去修行，所以他1年后来送月饼。这一类的会让你非常欣慰的这些，其实我相信都是真的，因为那时候我就跟他说，你一定要记得头顶出来。所以回去之后呢，他就全家走一趟，绕一圈，然后就躲在他平常睡觉的那个沙发的下面，因为他上不去。大概3个小时后就走了。然后他走之后呢，本来这个奶奶他阿嬷非常怕。很忌讳，说狗死在家里了，结果居然来摸它，就死了好几个小时，7、8个小时，身体还是软的。阿嬷居然不怕，所以我们那时候给他的这些祝福，就是你一定会很好，你不用担心，所以会产生一些一种好的影响。这个老婆婆是一只也是一只15岁的。约克夏，对，那他大概很老，已经大概有1个礼拜不吃饭。那我就看他的眼神，我就觉得他应该时间就到了，因为其他的检验什么都是肝肾这些都已经老了。结果他在家里突然间一直坐立不安，后来主人就抱他来，就一直，通常你要怎么样去跟他们沟通，你就抓着他的头眼睛盯着他的眼睛，鼻子碰他的鼻子，然后摸摸他的头顶。结果我就感觉到好像还有一件事情，还有一个人没来，就是那种影像就蹦出来。我说他在等另外一个人，就他们就在想，所有的好朋友都到了原来还有一个还没下班。我说你赶快叫他来。结果他来找我都是8点，就回去之后，那个人到了，就跟他忏悔，因为那个人常常会装那个猪叫声去吓他，所以其实他很讨厌他的。可是呢，他们走的时候，他们还希望跟他们道别，他们是不计前嫌。他觉得那个人没来，他不是在等他的道歉，而是要跟他道别。动物常常会道别，而且很可能他在走之前就已经离开了。结果呢，那个小姐就跟他对不起我先这样做弄了以后，希望你一路好走。8点钟到我这里，回到家9点、11点左右。用人的方式一样，就是你觉得我哪里对不起或者什么亏欠，就跟他道歉没有关系。然后动物通常他们离开得很快。有一天有一个阿嬷来找我，她养了一只，她捡的，她家的狗都是捡的，一只大白熊叫做善来。但有一天她礼拜3打给我，她说糟糕，她因为她那个应佣因为应佣3年嘛要回去。我有签证，那个应佣非常喜欢他那只大白熊，
可是现在狗走掉了怎么办？我跟他说没有关系，我说这些老狗自有安排。结果我说你还是要打电话去跟他说，因为那个应用非常非常的3八。跟这狗怎么说？他说哇你好英俊，如果是人我一定嫁给你这样。就这样子讲这些不为不为。结果他打去那边，那个应用居然说我知道，因为他说他礼拜一他就梦到他了。那只大白熊大概是34，那个已经老掉牙，骨刺满满，都不太走动。结果他说他梦到他礼拜一就梦到他了，然后在草原上跑。我手上好几个这种情形，他们会提前大概2、3天出去跟他所认识的人道别，希望大家安心。下一张，大白熊。就是那个猎豹，猎豹在南非非常多。这个可能是猎豹的这个养育猎豹的这种动物，然后这个狗可能是他们的宠物之类的，大概一起长大的。猎豹是目前所有的动物里头跑得最快的，速度非常非常的快。你去看它的伸胸啊，这种狗的肺活量非常的好，它的腰是细细的，胸上没有什么东西。下一张 ，OK， 树葬、花葬、撒葬，其实都是一样的哈。我们将来走了，希望我走了，我就要这样做，然后而且我不要做记号。我医院门口的所有的盆栽全部都是骨灰。我觉得这个没有，因为。就像我们人哈，我这几年这5年经历了老大人我爸爸，那其实人的骨灰烧完之后啊，不会拿这么大分类，可是你给它磨粉的时候，大概就1/3，我估计大概就是3碗这样子。人走了就这么一点点，其实都是钙质，是没什么的。希望有一天走了，当肥料去，啊，因为你烧过了，所以很干净，不用太难。那目前我们的政府当然鼓励树葬，可是我们现在的树葬就是还是有一个记号，比方说什么这个园区是树葬区是吧？那像高虎山也有一个树葬区，可是他们的树葬区是到了他说不知道是104年还是多少，他们就会满了，因为他们是分成5份，然后用那个玉米做的那个袋子啊，分成5份，然后挖2公尺深下去。那通常，即便它是一个花园，我也不好意思去啊，因为我可能会踩到一些高僧塔。所以其实树葬应该是那种不要做任何的记号，不要做记号，做记号你就还是会有那么一点点的那种顾忌啊，因为我们毕竟还是人嘛，我们还是不好意思去踩到别人的。我将来我跟我儿子讲，我走了就给我树葬，磨粉，磨完之后啊，我小时候带你去那个乡下我们老家的河边撒一撒，然后山上撒一撒，再见。其实没有多少，1碗，真的是没有多少。下一张，猫也来了，这些像是鸭子跟鸡全部都在。这种狗非常非常的凶，纽波利顿现在大概或者是比特，这是早期的斗狗。比特狗大概20年前、10多年前在台湾还有啊，你看它身上到处是疤。这种狗他们从前在斗狗的时候是，任何一方出声音就输，然后这个输赢都是几百万，非常可怕。我曾经碰到一只是这样子咬得它全身烂，我要跟它缝，结果那个主人说不要给它上麻药，因为他说他认为上了麻药结果就毁。我说那我就不缝，我说这会是虐待。现在比较少了，现在大概台湾已经有动物保护法，这些都不准再给它。这个是应该是一只暹罗猫啊什么的那种，暹罗猫是所有的猫里头。对，蛮长寿的。我所知道的这些老猫手头上的
暹罗猫都可以到19、20，甚至有一只22岁。有可能这种暹罗猫这种狗种、这种猫种比较古老，所以可能它的血缘一直维持在非常的长寿。下一张 ，OK，这是题外话。我每天都会练习这个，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东西，就是用呼气来按摩你的内脏。用嘴巴装一个喉这个嘴型，然后吐气，吐气的时候关一下你的心脏。不要出声音，吸气，喉，呼吸的呼呢是关一下你的胃，灰色的灰是关一下你的肝，然后都一样用吐气，吐气不要出声音。我个人用这个来，我是觉得蛮好，有时候很累我就做喉呼灰是肝，吹这个嘴型是按摩你的肾脏，灰这是神经，你就观察你的神经内分泌。丝这个音是呼吸，肺、鼻子，所以你就是可以闭着全身放轻松，然后就开始吸气，然后就吐气，用那个喉呼挥吹挥丝这个嘴型吐气，然后观想相关的那个脏器。所有的打坐的或者练功的，他们都会先做这个按摩自己的内脏，然后才开始进入禅定，进入什么功啊这些。这个是给各位参考。应该最后一张了。还有好。这种图片真是多力大无图，看这些图片都很快乐，不会去想太多别的。还有吗？下一个。还有哦。绵羊。再下来想一想，听说这只黄金还是什么狗会跟鱼在那边讲话。动物的世界它不适用我们的这个声波沟通，他们是用脑波，所以那些什么沟通者，动物的沟通者可以感觉他们。这里有一本书叫做宠物通心术，那是一个美国人写的，在台湾翻译的，橡木出版社出的，它里头有一大堆教你怎么样子练习跟动物沟通。那我大概看了以后，它其实它并不是听到声音，它是就是说很专心的时候，你脑袋就有一个图像。我刚刚提到动物是用图像思考，你就会有一些图像。然后你就会有那种感觉，然后这个人在美国，他就用这个方式，他可以透过电话，他可以帮你找就是协寻他也可以设法跟你往生的这些动物沟通。现在越来越多这些这种书，还有一本书叫做《奇猫奇遇》，我也非常喜欢，也是刚刚出来的，生命潜能出的。他说他在美国纽约。有一个小姐呢，养了一只两眼全瞎的猫，养了快20岁。然后那一只猫在他们家里头飞檐走壁，瞎子，可是横冲直撞，然后上了美国的这个版面，然后这本书就是畅销书，然后电视来采访它。动物它有它自己的一套，像那个双眼全瞎的，居然还会帮他赶一个小偷。那只猫我是很喜欢，是因为它活得理直气壮，看起来很丑一只猫，可是呢，它活得非常的理直气壮。下一张，还有，这都是那本书上的。这个狗牌应该是美国的狗牌。动物世界它不用语言。它就是
很多时候他们在沟通的时候，他并不看你，脑袋就一直有图像一直出来。从前我那个巴妞呢，她每次经过就会去对那个埋伏啊，这样啪啪啪啪好几张。啊，我以前我觉得他怎么那么凶，就有一天，他跟那个某一个同龄人说，他说我是用我的方式鼓励他，好好加油，好好活下来。后来我才发现啊，原来如此。你知道他没有出爪子，他就像我们老朋友见面的攀肩搭背啊、巴黎巴迪啊这种，对我的世界很多语言，我到现在有没有完全懂？下一张可以吗？他们亲来亲去，这个是非常稀松平常。我们所要的是，我们要允许他。我们常常会怕他受伤，怕他受伤。其实他们不会去咬死那些，不可能。只是他会觉得，如果这只猫是很烦的，那你就要小心。如果你伸爪子，你就活该，因为你伸爪子等于是在敌对状态。大部分这些动物，它们很 enjoy 这些同伴一起长大这些。下一张，他们一起睡觉。下一张，这个是对他网络上他们送寄来的，这应该不是装的。如果是日本人拍的，也就打折。很多年以前，他不是有日本的猫跟那穿衣服干嘛？那个都是用铁丝并把它固定成那种，非常讨厌，不自然。这只猫跟这个狗，这只狗应该也是年纪不大，因为猫看起来这狗应该是个小狗。猫会很乐意安慰同伴，安慰什么的。下一张。这只狗，这就是那个所谓的巴奇杜，很大。巴奇杜这种狗早期是很好的警犬，但是因为它腿短短，所以服勤的时间没有办法太长。我们要允许它去展现，这是我们身为一个主人的一个责任，尽量让它去展现它那些非常本来就有的特质，不要怕说他们会受伤，不一定，因为在一起长大的动物不可能伤害它的。下一张可以吗？没有。他其实不是故意要抓他眼睛，刚好抱着他的鼻子。下一张，没有哦。像这个状态一定是在讲话，他们不用出声音，他们是用脑光去思考，他们绝对是在讲话。有可能两个人大概都有年纪，所以呢彼此在那边互相的安慰取暖。就是说，当这只猫来找你，只要它没有伸爪子，那绝对不是防卫，不是攻击。下一张。没有 ，OK。这是我所理解到的他们的对这生命、他们的思考、他们的想法，可能还有很多，我的功力不太够，所以可能还没有办法完全那个。我们要用高一点的高度，就是希望它的未来会比现在更好，将来。然后你要记住，就是你把狗猫养得很长寿，只有60天。你一定要设法去没事的时候跟他沟通聊天，看看他还有没有什么对我们的期望，或者是他对他自己。我通常都习惯尊重他的意愿。然后我希望有一天，我将来会想办法推广安宁照顾。我希望安乐死这个事尽量少做，或者不用再做。我希望有一天我们不要再利用动物，没有意义啊。像比方说导盲犬这个事，我也是觉得，从第一天看到欧哈拉，我就已经开始来矛盾。果然呢，最近他们在发展一个什么晶片，然后装在盲人的到哪里，那它可以感光所以它只要走路什么的就不会有，就生活上就会改善很多。
当然他没有办法阅读，阅读那个可以还是用点字啊，现在不是太大的困难。利用动物基本上，哇，所以他们的所有的品质都是这么简单，这么纯啊，我们人做不到，甚至他们在面对同伴死亡的时候，他们也是会有一定的仪式，他们会突然间变得很安静，然后他们会绕着那个往生的狗啊这样子绕圈子，猫也是，他们会去舔它、闻它，然后趴下来。我本来还有别的很多照片，包括说很多那些主人他往生了，那个狗就帮他守墓啊这一些，但他们觉得应该的，可是我们就觉得很难得。那有一些主人死掉被他的狗吃，这个也要包容，因为你把它链条绑着或者门关着，它没有食物啊。它其实它吃这些东西，它并不是要伤啊，它只想活下去。可是我们用人的标准不得了啊，伤主人。我常说这个被动物就是被狗猫伤到的，其实人要负8、9成的责任。包括小孩有没有？常常你说啊，被狗咬，这个应该要立法去罚那个家人。2、3岁小孩，你为什么让他放任他去被狗咬呢？对不对？那你为什么不把它盯紧一点？今天那个狗链条已经绑着，它已经很不爽了，你还要去骚扰它？那个我常常觉得这些受伤的这些小孩其实是活该。人家立个法去罚这些妈妈。我所知道的这些被狗咬伤的这些小孩，都是偷偷摸摸或者半夜不知道干嘛，妈妈说睡觉干嘛？你会让你的小孩这样子，是不对的啊！动物它绝对不可能主动去咬你，除非它饿坏了。我相信他们在吃它那个主人的时候，应该有祷告。他们绝对是不是故意，因为他们活下去是很重要的。他们没有活下去，没有第二个选择。他们动物不会去自杀，他会去为了救人而牺牲，他不会莫名其妙自杀，不可能。他们没有这种逻辑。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还是要跟他们沟通的时候要蹲下来，要让他眼睛看得到你。像所有的狗猫来在我这边，我一定要先跟它聊天讲话，让眼睛看到你，然后摸摸它。我通常替他们打针啊什么，我都跟主人讲，你不要压制它，你越压制它，它就越反弹。所以很多猫在我这边打针都蛮乖，因为先跟他讲好，就是说他来的时候你不要急急忙忙帮他做，你先让他了解你、认识你、闻闻你的味道，然后你收到，你去伺候它嘛。猫很需要人家去伺候。狗呢，它天生是奴才，所以要记住狗的眼神要往上看。今天一只狗，如果它上床睡觉，它的眼神会往下，完了，很难教，非常难教。上床睡觉的狗非常难教。那到这边简直是要剪个指甲，主人一定要闪到一边去。练习跟狗猫多讲话，你不用讲一些很大的道理，它不懂。你要让他知道我很好，我很快乐，你好不好啊？他一定跟你说好，然后饿不饿？他一定跟你说饿。他们很像那个差不多0岁、1岁、2岁的小孩，所以你跟他说话的时候都是是非题，就问他要不要吃，他就要吃。他们都抓那个字，所以你尽量就是你可以跟你家的动物协调一个方式，眨眼睛、摇尾巴，要记住是非题。你千万不要用太长了，他抓不到，然后他只好抓最后那几个字。他们都很乐意配合演出，你跟他说你很棒，那他就会想尽办法帮你。当然还是有一些异类，我现在就有一只狗，马尔济斯，那简直是像野兽一样，没办法。他不知道有多久以前，不知道是一直被欺负干嘛？你帮他抓他大便都要咬你，帮他加水给他饲料他也要咬你。有
但是这还是少数。那我觉得我也不用同情他，因为他就是一个调调，那也很难教。那这种人我说我只好放弃你，我就让你吃让你喝，然后想办法帮你清干净。然后我不指望他的未来会比现在更好。有的时候不可能每一次都，就像吴医生不是神，不是每一次都救得到。啊，我说我已经尽力了。有没有什么问题？好。那我想问一下，就是有一些那个海豚，哎，他们有时候会集体自杀，是为什么？我觉得他应该不是自杀，有可能他海豚可以听那个声呐。我认为应该是所有的水文、河流有变，或者那里头我们用了很多像潜艇也是声呐，一直不断打声呐干扰到它。我觉得他们应该不是自杀，然后他们是动物都是这样的，都是有个带头的，所以他就去哪里他就跟着去哪里，所以他是跟着 leader 跟着领队走。我想自杀的可能性应该不高，因为他们活下去是第一要件，应该是有很多环境在变，干扰到他的整个行为。就像台风过后，你就是难免会看到一些很小很小的鲸豚啊、上岸啊这些，在他们的世界没有自杀这个字眼。真的吗？对。我不能说没有了，我碰到有一只自杀的猫，但是我觉得它的自杀可能不是那我们想的那种很。我有一只黑猫，那因为它嫁到台中去，可是婆家不肯它带下去，所以它只好交给它妹妹。可是它妹妹呢，自从猫进来之后，就天天打喷嚏、过敏、流鼻涕，所以没有办法。后来讲通了，婆家愿意让它带下去，他妹妹赶快把它送到医院来。那只猫一进笼子，头就钻在那个角落，就不动。然后我在他们家也吃也喝啊。结果第二天中午，这个姐姐从台中来，然后两个人一起抱它。就那只猫就，我刚好在外面，刚好来这看着，突然间猫啊一声走了，什么？啊一声就断气。那我的解读是啊，他觉得他不想太麻烦人家，他觉得他去到台中，你们婆家不喜欢，他去干嘛？他们会做这种选择啦。但是好，假定他就是自杀，那我认为他一定是有他的选择。这种选择我们真的也只能尊重，因为他送来之后没有任何病痛，他就是借住一个晚上，让他这个妹妹能够好过一点。所谓这些过敏，是因为他们对皮屑上面某个蛋白质敏感。在美国，他们有做，就是把他们动物的皮屑去做一个疫苗，然后有这种体质的人打一针可以熬3年。那台湾不知道有没有？有一只会。不同的反应。可是你们还是很爱养猫。对。这样子啊。体质。有可能。所以我运气不错，至少我都不会有点痒痒的啦，包括他鼻子痒痒，但是不是打喷嚏，不是流眼泪，所以勉强还可以。对，我有个朋友，他只要一进我医院就开始流眼泪。有问题吗？来。我想请教医师，就是关于那个治疗的部分哈。如果是家里的老狗，那可能到年纪比较大的时候，那我们到底是要花
不顾一切的力量去治疗它，让就是某天比较危急的状况，还是就是说选择就像可能你刚才讲那个 O'Hara， 他可能就说他不要吃药啊。那但是以我们饲主而言，我们到底是做一个什么样的选择，让对这个动物比较好，或者是说流浪动物哈，可能我们一只猫救过去，它已经重伤或什么，那可能有时候一进医院，那7、8万就要砸下去这种。那你的建议是什么？这样？好，其实治疗老狗、老猫啊，是在治疗人，因为老化是不可逆的，它最后的结果就是那样。有的时候我会配合，是因为这个主人还没准备好。其实我有一半的时间是在处理人的问题。情绪、心境，因为老是不可逆。我常开玩笑，除非全身的脏器换新的一套，所以我会看情形，但是我并不鼓励。比方说他这个肾衰竭这种的，你说给他换肾 ，OK， 在美国可以给你换啊，几万美金啊。可是，在换肾这个过程本身就不，就是等于说去流浪猫抓一个给他，那我好一只猫，我捐一个给你。我剩下一个，迟早出事，不人道，好吗？因为他们没有器官捐赠的这个系统，所以我通常我不积极做太多的治疗，我会设法让主人心理上准备好，用各式各样的比喻，包括一部车什么一天1个礼拜啊这些让他。其实很多时候是在治疗人，是你还没准备好，你在那个。我不鼓励花太多资源在上面，因为有太多事要做。所以你刚刚提到一只猫花7、8万，我也不赞成。我通常开一个刀，我说超过1万我就收不下去。我很怕跟主人收钱，因为我觉得资源真的很有限。然后你今天他今10岁、11岁，你先花了8万、10万，你多多久？多个1个月、2个月。现在有洗肾啊。有啊，洗完这个数字非常漂亮啊，可是你不洗它又来了，那不如你温和一点方式。然后我也不喜欢让老猫老狗在外头过夜，很可能它就会自我放弃。我所知道的狗猫都希望在家里，主人怀里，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它觉得它很幸福，他们对他们这些病痛是不怕的。我花了他不要吃药啊，所以我就配合他。但是我说止痛药非吃不可，他说好，所以现在又可以走一点路，吃得很好。资源的分配，我觉得蛮重要的。其实你要想想，你看你做这些动作到底是为他还是为你自己？有时候我们不能讲破。很多人的狗走之后的那种 pet loss 的那个宠物饲料宠物的情绪是。会10几20年。我有很多狗在很久以前就安乐的，17、18岁的老狗安乐。我们常都觉得说它很可怜，它很痛，所以我们就打一针。结果10几年了，他还问我，不是我做，因为我不肯做。他说我当初这个决定到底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与其有一天你后悔，不如不要做那些。就是那种已经会吵，会一直扣分的状态。半夜我玩了一只，是因为这个主人已经吃镇定剂，看精神科已经看了1个月了。他说他如果那只狗不走，他要去住院。那我只好做。那事实上那个狗生活品质完全没有，那个瞎掉了，然后就是嗨吃猛吃。这种我不会做，就为了救人，我只好做。其实动物本身，像这种已经那种老年失智的，其实活下去也很辛苦，那我会做。所以浪费太多资源我不赞成，给他做太多那个仪器啊这些，因为现在很多的医疗已经偏了，像人的医疗，美国的医疗基本上是保险公司、仪器商、药商在掌控一切。台湾现在也慢慢是这样子啦，买很多仪器啊。做这种，包括像白内障，我本人我是不爱弄，因为狗天生就是大近视啊，它是弱视啊，所以它这个鼻子不会退，它这个鼻子是大概所有的器官最后退的，
所以它还是会闻，它只是它的嗅觉也会慢慢的退。所以常常到老了以后，我就跟他讲，就跟主人说，给他吃口味比较重的。你平常都乖乖吃饲料、吃罐头，味道都很，吃那些比较刺激性比较强的，刺激他的嗅觉、他的味觉，他的食欲又来了。那真的到了17、18了，这个其实你吃那些东西，它的伤害已经不重要了。所以我比较怪，我会反对安乐，我会反对利用狗，然后不鼓励花钱，不鼓励花太多钱，因为很多时候，不知道，违背主流意识。结扎，我的态度哈，如果他没有制造问题，你今天你家就这么一只，不一定要做。结扎就是更年期哦。OK， 你们女性有这种思维就会知道了。那流浪的动物一定做，可是你去看台北市现在也有流浪狗了，现在猫很多，猫做完真的再等个20年，老鼠来了。我那边养猫之后，我20多年没有，我医院那边没有看到老鼠。所有食物、餐厅一大堆老鼠，我有饲料，以前我那个饲料很可怕，哇，老鼠在那边做窝，那边生小老鼠。所以结扎的话，就是说，如果它有问题，或者很苦恼，到处喷尿啊，干嘛，或者是一出去3、5天不回家，去制造一大堆流浪猫、流浪狗，那非做不可。否则的话，老天爷给他这些器官啊，比较降低。可是他还是会去爬别人，那都是空包蛋。雄性的动物人也一样，有那种所谓的雄性暴力，还要当老大、当第一等，他要去爬，他不见得是要交配，只是要去制服对方，或者因为狗是用高度来看这个世界。狗为什么公狗尿尿喷别人喷墙壁，它就喷轮胎，它要想办法盖过它。那个尿得越高的，表示它这狗是比较大型的，相对的大型的狗就有更高的社会地位。所以看情形啦，你要解决问题啊，我的导向是解决问题，而不是说像预防针非做不可。像我猫的那个尿路塞住了，10个 case 9个都是结扎过的猫。公猫的鸡鸡就差不多4公分，结扎过大概就像2公分、3公分。我要导尿好难导，结扎完之后，它整个尿路就细了。这些荷尔蒙哈，除了是繁殖，它还要长骨架，还有皮毛。所以今天你真的要结扎一个动物，像母的，我就建议你一定要给它发情过1次，确定它成熟了。然后。那公的话，通常是有问题解决，不急着说6个月就做，6个月做相当于是小学几年级，2、3年级，都还没有发育成熟至少你要等个1岁半成熟了做。就是说你要用解决问题的导向，而不是说像预防针的非做，像吃虫药一定要吃。全世界大概只有我这么少，所以你参考一下，也许你的医生说一定要做为了预防性。对，这是一个经验，在美国从前过去，他收容所是，你要养这只小狗小猫，交个$30当押金，然后他会跟你讲，等他成年的时候回来做结扎，结果他都不回来了，所以他就干脆就腌好给你，2、3个月腌好给你，那他们不得已的做法。然后他们腌好给你之后，我就看过一篇报告，说什么他的尿道不会变小，笑死人了。我们在临床人天天碰到那种尿路塞住的猫，都是结扎过，也是不是很早的？拿掉就装不回去啊。饮食方面怕它太胖，它多晒太阳，因为太阳晒了之后，皮肤就会产生维他命 D 食欲，D 食欲就会让你的身体从食物里头把钙吸进来。阳光非常重要，我常常鼓励他们都去晒消毒紫外线杀菌。台湾的狗日晒都不太够，所以台湾狗普遍台湾室内狗几个问题，第一个日晒不够，所以皮肤不会太健康；第二个就是水，因为不太运动，
像猫，它又不去打猎，它就不会口渴。那10只猫的死亡9.9%都是肾衰竭，那是因为它不需要喝太多。所以我让我家的巴妞出去疯就是这样，它在喝水就很够了。我以前我在讲，我都鼓励大家养猫的时候，家里头到处放水，把马桶刷干净。猫要探险，它要去看你盆栽下面的，看你漱口杯的，看你的茶杯的、咖啡杯的，刷干干净净。我们的家浴室不关了，全部刷到干净。我们的巴妞家里有水，她还不喝，她要去喝我外面那个鱼缸的水，去喝那个屋檐下的积水。我觉得她快乐就好。有什么问题吗？还？医生，我想请教一下，关于说那个，如果家里已经有老狗，那建不建议说再养一只幼犬？这分2个面向来看，有一种情形是，有了新的进来之后会刺激它的生命力。我昨天就有一只11岁的白波斯，新的狗进来，哇，那只猫就活过来，开始吃，开始喝。那还有一个可能就是额度啊，你家里到底适合几个生命？这个是有额度的，会有排挤效应哦。有些一进来之后，那个老的就觉得你不要我了，再见。所以我没办法肯定告诉你啊，因为这2个都是旗鼓相当，都有可能。那通常他们可以接受，就是你要，就是说你看到一些受伤，你非做不可，那你就跟家的老狗老猫讲，有那么一只，我非做不可，而不是因为你老了，是我非做它不可。如果他觉得他可以接受 ，OK， 他会帮你照顾。我的习惯是解决问题，流浪的一些不要是因为他年老就找一个新的，这个会有2个可能，很难说。排挤效应非常多。我有一个客人，他狗16岁，结果他跑去生小孩，结果她老公好忙啊，哇，这样子坐月子他的狗16岁。然后他们说想趁她老公跟她老婆在坐月子的时候家里有粉刷，结果这只老狗呢，他赶回来6点多喂它吃完了，现在出去散步，结果吃完大便尿完便一声走了，就他赶快8点多打给我怎么办？我的判断排挤效应，生了一个小 baby， 然后你又要粉刷，然后他觉得不要太麻烦。吃了一切正常，还出去散步，尿完就排干净，然后一声走了。到底为什么走？我只能说时间到了。这种事非常多养的时候再走。还有一个老博美，他一直跟他说我要去澳洲游学，你怎么办？有那走就走给他看。确实有，很多时候我们用的语言不太对啦。你要说怎么办？你应该跟他说：“我要去那边了，我会就回来哦。”给他个希望，给他个希望，给他个希望。要用正面的。我们常都说你好可怜，动物的世界可怜就是放弃。你应该说你很棒，加油。所谓加油是，不管他将来会不会走掉，面对他那一刻，你要加油，让他很勇敢，勇敢的去面对那一刻。我们人类的语言很多都很虚伪。比方说，我们去医院看那个癌症的病人说你因为好起来了，笑死我们，不可能。我们常常会问的这些，他们我们想什么？所以你告诉他加油他反而觉得然后我希望你对老狗老猫不要把它当老，其实他也蛮忌讳老。他们永远不觉得他老，记得他们都是觉得他很年轻。